我去，朋友们，外面下好大的雨啊，空隆空隆的下呀。今天晚上3只小狗狗就睡在这前面，哎呀，睡得真香啊。外面电闪雷鸣，狂风暴雨啊。刚刚把这个多福放出去上了个厕所，雨太大了，把多福都给它打湿了。多福，刚才外面什么情况？他在车底下上了厕所，毛没打湿完呢。多福、多财、多米，睡觉吧，睡觉吧啊！外面狂风暴雨啊。这个单身狗今天睡一个车呀，我就睡这边了，朋友们。现在是晚上的0点整了，这个雨还在下呀，下得小了，不行了，这狗子睡这个车里面不好，好大一股那个味道，把窗户关死了，好大一股味道。我把它们整到这个帐篷里面来了，支了个帐篷，它们在这个帐篷里面应该睡得好吧？看一下，在那里，3只小可爱，睡吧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时候不早了，我也准备睡觉了。3只小狗狗已经安顿好了。我勒个去，好大的雨！狗子在帐篷里面没睡吧？夸夸夸的下。关门，晚安。哎呀，早上好啊，天亮了啊！这一晚上那个雨一直下，现在都还在下小雨啊。看一看这个狗子帐篷里面怎么样？哎呀，3只小可爱没有上厕所呀，也淋湿了，这帐篷不漏雨啊。看看落汤狗多米，昨天晚上淋了一晚上的雨呀，这毛都打湿了。多福，昨天晚上冷不冷？你这个毛发还是干的呀，你这个手啊，你看。多财，多财，坐下，坐下。对嘛，听话嘛，地上有湿的不敢坐是吧？哎，多财也打湿了，还好有这个帐篷啊，不然昨天晚上风雨交加，电闪雷鸣，好大的雨下得哗啦哗啦的。庆幸3只小狗狗没有怎么打湿，没有感冒啊。昨天晚上我那个车里面确实3只狗在里面呢，那个好大一股那个狗的味道，人和狗都在车里面，又闷都没办法，我把它们整了出来，放在这个帐篷里面。享福了，享福了！今天狗子吃上好货了，你们猜这里面有什么高档美食啊？你看它那个不得了啊，都爬到那个桌子上去了，那个多米啊，看到没有？多福多财，我都有点想吃啊，香得不得了，朋友们，来，过去，一边去。先过去坐好，坐下，坐，多财坐，多福也坐下，多米也坐下，多福坐下，握手来握手，来握手，吃，多米快下去吃，哎呀，吃，烫不烫？不烫嘛，有点烫啊，你们看你们甩一甩的就是有点烫，先不给它吃了，我给它里面兑了一点这个矿泉水，然后。现在应该没那么烫了，来再吃，现在吃上了，他们不甩了，看看几分钟能够解决战斗啊！哎呀，没有了，他们要把那个盆都舔得干干净净的，你们信不信？这个不到1分钟就全部消灭完了，都干掉了，盆都舔得干干净净的呀！你看，开始舔嘴了，嘴巴还要舔，吃得津津有味。香得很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啊！有缘刷到视频的各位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帮忙点个小红心。